的铁皮吹掀了鸽舍屋瓦，连小货车都翻覆扫进民宅。卷风这样卷，对不对？对。直接这样进来，从这边，然后车门。这辆红色货车原本应该是行驶在台17线上，现在侧翻冲进了路旁的空地，里面的2辆轿车都被波及。车主事后把车给送修，发现要3万多元的费用。他向货车驾驶和所属的公司来索讨，但是法院驳回告诉。这个如果是能力所不能抗拒的情况，如果任何人都在严密的注意，仍然不能避免发生这种损害的话，那这个不应该认为这个行为人有任何的责任原因。安全理对不对？但是驾驶因为车祸讲到，我无爱回应讲。自家的车子好好停着，却被撞坏。老阿嬷气呼呼地认为，被龙卷风扫进来的货车就应该负起责任。但是再看看当天的画面，连停在路边3.5吨的小货车都会被狂风给吹动，成了无人驾驶横越马路的货车。天灾无法预期，法院判送货的驾驶和所属公司免赔，驳回告诉。3立新闻朱俊杰、朱以荣，屏东报道。